现在呢，排我那个脖子后面这地方啊，长了一块那个，长了一个皮肤上一个问题啊。哎呀，我就忍不住要唱一个歌啊，要唱。太阳，太阳像一把金锁，月亮，月亮像一把银锁。唱这首歌的时候，我突然看到那个月亮前面有个飞船呐，从月亮前面穿过。从那月亮前面穿过，从月亮前面穿过，啊，外星人来了，外星人来了，外星人来救我们了，外星人来救我们了。那是啊，在一九四三年的时候，外星球上啊，发现地球上呢。发出了异样的射线，发出了异样的射线呢、啊，发现了、啊、地球上向外太空发出了异样的射线，发出了异样的射线，所以啊，外星球上的飞船过来了，在地球上巡视一个，发现在美国的亚利桑那这个地方有人在开采，有人在开采，那个东西啊，开采浓缩，一浓缩一个，像个网一样的，它一浓缩，哎，那边的能量就聚集都过来了，一浓缩，那边的聚集能量过来了，那现在就像一个网啊，这边网里面一个重。一个盒在里面，外面的网呢，都来吸收能量的，都是吸收到它那边去了，然后聚集在这里的强大的射线向宇宙里发射啊，宇宙里的高级智慧的生命体啊，发现地球上出问题了，人类太愚昧了，那个地球人太愚昧了。这个东西浓缩到一克的话，会把地球上的那个生命呢，全部会毁灭掉，全部都会毁灭掉，那是不能碰的，什么51T 啊、40T 啊，他们都在那个浓缩那个东西啊。那个是不能碰的，原来那些东西啊，均匀的分布在地球的各个地方，均匀的分布在那边是没有影响的。一旦把那个东西聚集到一块以后，那个能量就抽走了，就抽到这个地方啊，能量就聚集在那个这个地方啊。一旦这个能量爆发出来的话，可以把地球啊碎成好几个，地球和能量可以生成好几个，把地球啊可以裂开，成为好几个，你看呐、啊，炸的能量小一点就成了一个大峡谷，如果能量再大点的话，整个都炸掉了。如果能量大一点的话，整个都炸掉了。在几千年之前就发生过这样的事情了。那时候的人类啊，也想体验这个东西的时候，也是那个外星人呐、啊，趁着飞船过来呀、啊，赶紧把它提炼出来的东西啊，拿走了一部分，运走了。到了1943年和1953年的时候，人类又做了好多啊。而那个外星球上那个飞船呢、啊，赶紧过来呀、啊，把这个拿走的一部分呢、啊、运走了。哎呀，如果不是他运走的话，地球早就毁灭了。好，到了1961年呐、啊，1961年的时候，飞船又紧急来到中国啊，把中国提炼出来的那些东西啊，也搬走了一部分了、啊。哦，到了1981年的时候，
人类啊，搞的这个东西啊，那个飞船啊，先到苏联呢，要把它先搬走啊，还没来得及搬，一下子就炸掉了，现在被你炸掉了。本来外星球站在飞船，准备要去把它拿走一部分呢，走了一半的时候，那就炸掉了，已经炸掉了，不在一块了，就散在那边了，散在那边了，散在那边了，炸掉了，炸掉了，哦。炸掉了，然后啊，那个飞溅出去啊，飞溅出去就像那个鱼网，就像那个鱼钩啊一样，砰，一个飞溅出去啊，一个鱼钩在那边，砰，把它拉回来，能量啊，又在聚集啊，把周围的能量聚集啊，突然啊，能量系统啊，一个蝴蝶在那边，蝴蝶瞬间。蝴蝶身上能量就被吸走了，一个蝴蝶干枯掉了，一个松鼠啊，啪中了那个所谓的放射性污染物，也就是一个像倒钩一样的一个钩子啊，哗一下子把它勾住了，能量吸走了，方圆20公里啊，能量都吸走了。好，然后又要忍不住唱啊，太阳像一把金锁，月亮像一把银锁。好，这个时候又有飞船从那月亮前面飞过来了。现在呀，从世界上的地球上的核电站呢，遍地开花。原来呀，那些外星人呐，以前呢，那些外星人呢，悄悄地把人类啊搞出来的污染物悄悄拿走了，但他没有吸取教训，现在关键不拿了，拿了他也不知道那个干了什么事情，拿走一个，他们不知道自己犯了什么错，留着吧，让他们自己吸取教训吧，要让他们人类啊。从灾难当中吸取教训，让他们自己从灾难当中吸取教训，让他们从自己从灾难当中吸取教训。现在呢，日本发生核泄漏以后，外星人呢只是在旁观呢，不动手。为什么？一旦把它清掉的话，人类更加猖狂，认为啊能够解决核污染的问题。所以啊，现在那些外星人呢学乖了，外星人学乖了，再也不会轻易动手了。现在外星人学乖了，再也不会轻易动手了。但是啊，外星人呢很着急啊，要把这个信息传到地球上来啊，让地球上的哪个使者啊给他传一个消息给人类啊，就告诉我这些矿物质是不能提炼的。这些矿物质是不能提炼的。哎呀，原来从他们一个同伴呢，叫库伟忠，现在叫库伟忠啊，曾经从那个外星球上到了地球上一个，也沉睡了很多年了，一直没把那个信息接通啊。哎呀，现在终于把那个信息接通了。哎呀，我们那个电缆线就已经接到你这个地方了，就希望你快点告诉人类啊。快点告诉人类啊！赶紧停止用核武器啊！赶紧停止炼核啊！再搞下去的话，一旦爆炸的话，地球就碎成很多碎片了。再也不存在什么有拿起来 stays 了，也不存在什么连趴着都呛的了。更不存在什么冰火之类怕不能够呛人了，也不存在什么有哪些的困难了，全部没了。人类啊，因为啊还在争论什么连怕不能够呛人啊，和冰火之类怕不能够呛人啊，还在争论这些小事情啊，一旦发生爆炸的话，什么都不存在，全部灰飞烟灭。
哎，这信息啊，终于传过来了！原来在这地方挂了好多电缆线啊！要传这个消息啊！这个消息终于接通了！赶紧，我们也会帮你创造机会。把这个消息啊，创造机会，能够把你的消息传出去，你大大的干，谁也不会再欺负你了，谁敢动你一个毫毛，现在我们会给他们好下场看，我们一定要保护着你，你放心，你的电缆线就在这里啊，这一块块的，为什么这么一大片，实际上我们就放了好多电缆线在这里，要让你传信息啊。传信息啊！你记住啊，每两个星期停牌一次啊，每两个星期跟自己停牌一次啊，每两个星期跟自己停牌一次啊，每两个星期跟自己停牌一次啊，这样我们就能够把最新的信息传给你了啊！啊，这样呢，我们共同把那个地球保护起来，不然的话，这个地球就毁灭掉了，下次记好了，在15天之内啊，要跟那个金山判给盘一下子，要跟那个金山判嘛，要盘一下子，看看他到底干到什么程度了。我们外星人看得一清二楚，你们人类还不知道蒙在鼓里。包括金山判他自己都搞不清楚，他是一个文盲，他自己都搞不清楚。就他这么一个金山判，他可以把地球啊裂成好几半呢、啊。所以啊。你在15天之内，你停牌一下子，你看，你排了你就知道了他在干什么。好，今天我们先到这里啊，先把这个消息告诉你啊，你准备准备啊，这个消息很重要啊。哦，说完一个，那也非常就把退了，然后这个时刻，是那个声音呢、啊，唱的。月亮，月亮，像一把银锁。哎，柔和多了，声音就柔和多了。最上来上台唱的是个是焦虑啊，传出来的是焦虑，现在传出来的是柔和，现在传出来的柔和。我们走了啊，15天之内我们再接通信息啊，我们15天之内再接通信息啊，拜拜了啊，拜拜了，那非常走了。非常走了。